看看新闻网。6月9日，素有花美男之称的韩国艺人金贤重来到上海召开歌友会。演出一开场，金贤重就从巨型星球中破壳而出，一首动感十足的舞曲 Breakdown 将现场气氛瞬间引爆。整场演出，金贤重共设计了4个造型。劲歌热舞之余，金贤重还不忘和歌迷热情互动，独具匠心的视听盛宴令上万歌迷大呼过瘾。新娱乐在线上海采访报道。